一功不可没，功劳很大，不能埋没。二增加、增添，在原有的基础上加多。三赏识，认识到别人的才能或作品等的价值而给予崇。是或赞扬，少俊名节，好人伦，多所赏识。四贫穷，贫苦困厄，为缺少财物，困顿不顺，只缺少资财，指穷人。五果敢，勇敢并有决断。六冒险，承受风险。七宣传，告诉传达。八祝贺，庆贺，恭喜。九奖赏，对有功的或在竞赛中获胜的集体或个人给予奖励。